美国总统特朗普九号说，他八号再次收到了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的来信。特朗普同时表示，他认为二人将会再次会晤。特朗普当天上午在白宫对媒体表示，这封三页长的信是一封美好、非常积极的信件。但他也提到，金正恩在信中表达了对目前正在进行的美韩联合军演的不满。特朗普说，他认为未来将与金正恩再次会晤，但是他并没有提及可能的会晤时间和地点。美国国务卿蓬佩奥本月七号表示，期待能够在未来数周之内重启与朝方的对话磋商。